武松到底能不能打死老虎，一直以来都充满怀疑。尤其是大家看到完达山一号的威猛英姿，很多人更加确信武松做不到。那么今天我们先放下千年前的武松，去遥远的西方看一下2000多年前的罗马，那里正发生着人和猛兽之间热血沸腾的故事。卡普弗洛斯，罗马斗兽场最受瞩目的明星，他是决斗士，但从不跟人 PK， 而是挑战各种猛兽，地点就是有着4层楼高的罗马斗兽场内。最开始的罗马竞技场是为了进行战车比赛，在这样的比赛中必然会发生冲撞，其结果就是轻则马匹骨折，重则直接死亡。然而这样的比赛变得越来越乏味，随着罗马帝国的疆域持续扩大，他们发现了很多凶猛的野兽，如果把这些野兽带入到竞技场中和人进行生死搏斗，那么一定大受欢迎。说到不如做到，罗马三巨头之一庞培坚决支持这一决议。在那个时期，罗马人执行力还是非常的果断，他们用各种方法活捉猛兽。对付猫科动物，他们先挖好陷阱，在陷阱中间竖一根细棍子，棍子的上端绑一头活羊，然后把陷阱盖住，在周围建一圈矮墙。狮子只能看见羊，但是由于矮墙的缘故，又不能小心翼翼走过去，只能上前扑羊。结果就是羊没有吃到，却落入了陷阱。罗马人此时并不抓这头雄狮，他们会让狮子饿上几天，快死的境地，然后把一个装有肉的笼子放入陷阱，狮子会毫不犹豫钻进去。对付野生公象，他们会挖一个安全岛，中间放几个健康的温顺的母象，公象见到之后会愉快地前往，等公象进入，人们就会把安全岛上的吊桥拉起，公象就成了瓮中之鳖。他们还用火把配合网捕捉山洞里的黑熊，把酒精倒入水槽捕捉猩猩等灵长类动物。捉到这些形形色色的野兽之后，罗马人会行程数千公里，经陆运、海运等多种运输手段，将这些动物转移到首都附近。其中很多动物都会不堪颠簸，在旅途中死去，即使侥幸活到目的地的动物也是萎靡不振，骨瘦如柴。罗马斗兽场的观众们自然不会喜欢看到这种情形，于是动物就会在首都附近被安顿下来，暂时散养并加强营养补充，这也是他们自从被捕获以来最好的幸福时光。吃得越好代表死得越快，那些膘肥体壮的动物很快就会被装入铁笼，用船只运送到罗马斗兽场的阴暗地下室中，上面就是能容纳数万人同时观看的罗马斗兽场。这些动物马上就会面临着生死抉择，他们将被迫与决斗士搏杀，生死存亡系于一线。首先上场的就是卡普弗洛斯，他并不是主动选择与野兽搏斗，而是被迫而为。因为与野兽搏斗凶多吉少，他之前可能是个奴隶，又或者是名战俘。观众席上已经接踵摩肩，今天卡普弗洛斯将与谁为敌？是苏格兰熊、巴巴里狮、孟加拉虎，还是黑豹？观众们并不知情，这是为了保证比赛充满惊喜。卡普弗洛斯挥手向观众致意，接着苏格兰熊被释放到斗兽场，
这种情形让每一个在场的人心惊肉跳，这也正是大家所希望的感受。卡普弗洛斯精湛的格斗技术让观众们沸腾，他拿着盾牌和长矛主动出击，黑熊像在原始森林一样站立起来恐吓对方。卡普弗洛斯抓住机会，一击插入黑熊的心脏，取得了胜利。观众虽然疯狂，但虎头蛇尾让大家觉得毫不过瘾。卡普弗洛斯只得继续开战，这次是把把里雄狮，并且卡普弗洛斯的武器被换成了一个单手短剑，这是观众所希望看到的。太安全的决斗士永远不是观众眼中最棒的那个。卡普弗洛斯拿着短剑和巴巴里雄狮彼此试探，各有损伤，有的观众不自觉站立，情绪完全被调动了起来。罗马皇帝非常满意这样的场面，巴巴里雄狮也适应了场地的喧闹，他猛冲过去，爪击之后又一口咬住了卡普弗洛斯的手臂。卡普弗洛斯被扑倒，另一只手紧急抓住短剑，对着雄狮的颈部连连劈刺，终于雄狮伤重而亡。卡普弗洛斯这样的人对于罗马来讲非常矛盾，一方面他是精湛的猎手，熟练掌握与猛兽之间的格斗技巧，然而他的社会地位非常低下，让人不屑。下一个对手又上来了，这是一头成年的花豹。花豹打量着眼前的这位对手，似乎认为不算太大的威胁，他猛冲了过去。卡普弗洛斯也不愧是野兽的杀手，他判断好花豹的走位，在花豹起跳的瞬间投出了致命的长矛。古书记载，卡普弗洛斯最好的战绩是一天杀死了20头野兽，说是一天，实际上是半天而已。因为罗马斗兽场的下午全是人和人之间的相互搏杀，因此罗马诗人马提亚尔将卡普弗洛斯比作希腊神话中的英雄赫拉克勒斯，但没有人知道他后续的命运。也许能凭借优良的战绩和大无畏的精神侥幸得以批准退休，不过这极其罕见，大多数决斗士希望的结局就是立下大功后光荣地死于野兽之口，这样会获得一个体面的安葬。罗马斗兽场的开幕仪式将举行100多天，大概每天会杀死90头左右的动物。卡普弗洛斯今天的任务已经完结，下一个上场的会让观众更为惊叹。她是一位女猎手，所要面对的猛兽可并不简单，一头孟加拉虎。幸好她有权力手握一把弯刀，观众在看到女人和老虎对峙时会非常的兴奋，他们满怀期待，面对老虎女人会怎么做，观众心里有了自己的答案，但同时对后续结果的不确定让他们屏住了呼吸。相对男性决斗时，女人对自己同样没有太大的把握，所以选择了敌不动我不动的防守战术，等待老虎攻击露出破绽。观众们如潮水般的声音变得安静，让老虎也放松下来，他同样选择了加速猛冲起跳锁喉的战术。女人拼命的训练此时发挥了价值，他看准时机挥出手中的弯刀，足够有力的手臂加上锋利的刀刃，世上又少了一头凶猛的大毛。斗兽表演见证罗马帝国的辉煌和衰落，古代西方人凭借简陋的武器杀死了很多的猛兽，
半天最多能杀死20头之多，甚至连女人也能做到。这在西方普遍受到认可。反观武松，《水浒传》里几乎排名第一的步战高手，凭借半截棍棒或者地上的石头等殊死相搏，杀死一头体型在老虎亚种中偏小的华南虎，就一定是假的吗？希望大家能多了解一下中华古人的力量和勇猛，至少宋代人的体质是不弱于罗马人的。我们不能因为经历了弱小的时代就对古人充满了成见，我们的思想同样需要站立起来。关注悬疑兔，生活有温度。